今天的烟花是我见过最美的烟花。3年前，臣刚到京师，倒是见过一场更盛大的烟花礼。3年前，随行的人告诉我，那日是明华公主的生辰，那场烟花礼是陛下赠予明华公主的生辰大礼。今日的烟花比起那日，还是逊色不少。一起看烟花的人，比烟花本身更重要。